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30的那个外机不是炸穿的了吗？今天我们去把它更换起来啊，用一个海尔空调换30空调，等会儿带你们一起看一下。今天我们终于抽出时间来了啊，然后我们拉了一个这个小海尔啊30压缩机的，然后来把这个30把它换走。它这个接线啊比较麻烦，它这个接线在这个后面。啊，我师傅，你先接一下啊，看，这就是那天那压缩机有个大洞啊，这个大洞是直接炸穿了，这个里边这个长时间啊电压不稳，这个工地就是这样。这台小海尔呢也不错，也是30压缩机。我操，咋了？真炸掉了！你搞什么东西啊？我这那边炸，你这接线柱都炸成啥了？我炸成2半了！我这你这咋搞？那啥的，来吧，胶带啊！就咱把那个拆掉。你看胡师傅这个人啊，手闲得慌，就是这样的。一个人啊，只要闲得慌，他就会办错事儿，知道吧？我就闲得慌，因为劲太大了，没办法。你这中午马尿喝多了，我知道。劲太大了啊！好好的一个接线柱，让你整成这样了，你这哎，这啥玩意儿？插准一点，这离线火线你别整错了，我跟你讲，你要看好。海尔是黑白，你不干活吗？今天这个哥们儿在这，那天那哥们儿在上夜班了。上夜班。哦呦，你上夜班挣得多一点啊！这款海尔也是非常经典的小海尔，因为为什么经典呢？它这个浓缩就是精华啊！这款空调的外机非常的小，所以呢，它这个精华也就在这个上面了。你记住了吗？随便擦我，随便擦呢，我这一分钟不监督你，我看你这事儿就难成。你吹呀吹呀，吹了我兴奋。我操！这个有的时候你们别看啊，小哥虽然在这儿站着不干事儿，但是往往这个监工的力量，其实比胡师傅干事儿的人更辛苦。你们不懂啊，当你们有一天也这样了，你们就懂了。所以这没办法，这日子也不好混，必须要监督要到位，好好做啊！我这看着仔细的很。没看到那边写了撸起袖子加油干吗？撸起袖子加油干。但是我们这种领导给下属喊的口号知道吧？撸起袖子什么干？撸起袖子加油干。撸起袖子加油干啊！门口这些口号啊，这是那种不干事的人写给干事的人听的，知道吧？真正干事的人他都不撸袖子的，知道吧？马上我们把这个空调接个管子，然后排个空就可以了。你看胡师傅做事多认真严谨，虽然是工地，干什么你？喷一下子，把这个口子要清理干净。看这台压缩机就非常好，看它这个雪白的这个氟利昂，这就说明这台空调啊压缩机非常的完美啊。我们把这个管子接一下，然后排个空就可以了。这种定频的只需要排个空就行了。排空很简单啊，把这个细管子接紧，然后粗管子接上去先不紧，然后等会儿利用这个制冷剂来排空就行了。啊，它现在利用制冷剂把管道里的空气顶出来，把它接牢接紧。你看这2个头子多好，胡师傅最喜欢这种古老的头子，四四方方的。现在把管子紧紧。哎，哪边漏气啊？阀芯漏气，是不是？对。阀芯漏气，给它搞一下。哎呦，温柔一点，温柔，多滚2下。这个阀芯漏气啊，胡师傅那一招还是有点用啊，就是它漏气，你用那个内陆角给它左滚右滚，左滚右滚，滚2下它就不漏了，还是有点可以的啊。胡师傅这技术还是可以的。马上插电开机，然后补个氟利昂，这台空调外机呢也就完美的就收工了。活呢其实也比较简单的啊，其实空调也就是这样，不管是任何行业，我感觉都是一样的，每天也就是简简单单的一天就过去了。好，开了。早就排过了吗？压力不太够啊，只有这个3个压力，我们把它加到4个压力。里面是灰尘大。
加到4个压力就可以了。今天天气20多度，你要是30多度的话，就要加到5个或者6个了。空调我们搞好了啊，然后那个报废的那台空调呢，我们就拉回家了。这最近啊，天天整这个报废的，整的属实是有点腻了啊，是不是啊？这天天都有报废空调拉回家，真是有点烦躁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，你是不是放屁了你？哎呦我操！就到这儿啊，放屁了，有点味，拜拜。